不知道从什么时候开始，我们打开手机刷朋友圈或者看短视频，大家都在炫富，什么月入10万、月入100万、年入1000万、年入过亿，仿佛全世界都是富人。甚至有那样的言论，就是如果你的月薪不到1万的话，你还不如要饭呢。这让很多人产生了深深的自我怀疑：难道有钱人真这么多吗？连月入1万都是穷人的话，那我每个月的工资还远远不到1万，那我就是穷逼吗？真实的情况并非如此。别说那些月入10万、月入100万的人，即便是月收入要超过1万块钱，也是很少很少。为什么呢？今天我就用一组国家真实的工资水平跟大家来分析这个问题。月入1万都是很难很难的，有以下4个原因：第一，城市的差距。月收入过万的，基本都集中在北上广深这样的一线大城市。据国家统计局的报告，全国人口每个月的平均可支配收入是2300块钱。你没有听错，只有2300块钱。而可以超过这个水平的，全国只有9个省份，是不是很惊讶？但这就是现实，也就是说，除了北上广深这样的一线大城市之外，其他大多数城市在中国广袤的土地上，收入水平都是不高的，绝大多数人的工资都是很低的。所以你不用自我怀疑，觉得为什么大家都在月入过万，而我远远没有达到呢？你只不过是被平均了而已。第二，行业差距，即便是北上广深这样的一线大城市，能做到月入过万也是很难很难的。据国家统计局的报告，2019年北京人口平均每个月的可支配收入只有5000块，这跟一线城市的高消费水平、高房价是严重不符的。那问题到底出现在哪儿呢？那是因为在一线大城市的收入水平也是不均衡的。月入1万的，在北京所有人里面，也只占到了20%而已，也就是80%的人不能月入过万。在深圳，能月入过万的是11.2%这个比例。高工资、高收入基本上都集中在互联网和金融两个行业。就拿我的朋友举例子，我在北京的朋友里面，如果是在互联网大厂的，每个月可以拿到2万到3万左右。做金融的朋友每个月也差不多2万到3万左右，如果说他的 level 更高的话，可能3、4万也是有可能的。但是绝大多数其他的职业，平均工资基本上都是几千块钱而已。很多人会说，不是在北京有些卖糖炒栗子、卖煎饼啊、卖烤冷面的阿姨都能月入3万吗？确实有这样的现象存在，但你要看看别人吃的是什么苦，过的是什么日子。人家有可能每天4点起。一天工作10几个小时，甚至20个小时，基本上除了干活就没有自己的个人生活。包括像一些外卖小哥、建筑工人也是如此，他们是可以月入过万，但他们真的太拼了，可以说是用命换来的。第三，统计偏差。刚才我给大家举的数据都是国家有关部门正规权威的统计。除此之外呢，也有很多一些非官方的民间的组织机构去做这个收入水平的统计和报告的发布。依据的标准是什么呢？他们会参考那些招聘广告上的岗位信息和薪资信息，然后去做平均、做计算。这其中就有很大的水分，因为有一些行业，比如说像保险行业或者说销售行业，因为是没有底薪的，只拿提成，所以他在发布这个岗位的时候，就会把这个薪资说得很高很高，什么月入5万呢，月入10万呢，但事实上并非如此。给我们的感觉就是现在各行各业仿佛都是很挣钱的样子。第四，自媒体的炒作。在新媒体时代，很多自媒体人在贩卖焦虑，收割流量。他们会去写一些新闻，编一些故事，什么月入10万、月入100万、月入1000万。他们的目的就是为了去吸引流量，让大家看他们的文章，激起大家的焦虑，传播这种焦虑，然后他们就赚得盆满钵满。这只是他们的一种变现手段而已，完全不能相信，其实很 low 的，也很坏。好，上面就给大家全面的分析了4个原因，也给大家看到了客观的数据。看到了现在的这个社会上的一些真实的收入水平是多少，月入过万的人还是很少很少的，能够月入过万，基本上就在大盘里面算是领跑的了。所以大家不要焦虑，踏踏实实的干好自己的工作，想办法提高自己的职业技能，实现月入过万的小目标。节目的最后做一个小小的统计，目前你是什么样的一个工资水平？